你是否有过这种感觉？当你听说黄金大涨冲进去时，它开始横盘；当你觉得股市太热不敢买时，它却又持续上涨。其实，市场有时就像自然界春夏秋冬一样，也有自己的周期。今天我们要介绍的就是这个流传了20年的经典模型——美林投资时钟。学会它，你就能看懂资产在不同周期中轮动的方式。美林时钟是美林证券在2004年提出的一个框架，将经济周期简化为2个核心变数：GDP 经济增长和 CPI 通膨。根据这2个指标的升降，经济被分成了4个阶段：1、衰退期，经济下行，通膨也下行；2、复苏期，经济上行，通膨依然处于低位；3、过热期，经济强劲，通膨开始飙升；4、滞涨期，经济开始萎缩，但物价依然高涨。这就像是一场接力赛，在不同的经济环境下，不同的资产会轮动接棒。在这4种经济周期的资产表现如下：第一阶段衰退期，债券为王。当经济寒冬来临，企业获利下滑，政府会倾向降息来刺激经济。此时市场利率下降，固定收益的债券价格就会大幅上涨。这时的口诀是保本至上，静待转机。第2阶段复苏期，股票最香。这是投资的黄金时代，经济开始回温，但通膨还没起来，央行维持宽松政策，企业利润预期好转，股票，尤其是成长股，会迎来显著的增长。第3阶段过热期，大宗商品强势，经济好到发烫，工厂、企业加班，对原油、铜、铁矿砂的需求增加。为了对抗开始抬头的通膨，金银、原物料等大宗商品在此阶段表现较强。第4阶段滞涨期，现金防御，这是最痛苦的时期。经济不动了，物价却还在喷发，例如1970年代的石油危机。此时，现金或抗通膨债券是唯一的避风港，因为股债可能会出现双杀情形。这边分享的美林时钟图档，有需要的朋友可自行到影片说明栏连结下载保存。看到这里，你可能想问，这套理论现在还管用吗？确实，自从2008年金融海啸和2020年疫情以来，各国政府大规模印钱、执行量化宽松等政策，以及近几年地缘冲突升温的影响，导致美林时钟有时会变成电风扇时钟，转得很快，甚至跳过某些阶段。但资产周期的核心逻辑没有改变，利率影响债券，获利影响股票，供需影响商品。回顾过去2年，我们经历了联准会从高利率平台期转向缓步降息的过程。目前全球正处于一个非常特殊的非典型复苏期。随着 AI 产业带来的生产力革命，让科技业获利提高。我们现在正坐在复苏期与过热期交接的轨道上。股市，特别是科技龙头依然具有韧性，但同时部分大宗商品也持续走高。在这种电风扇行情中，美林时钟告诉我们，不需要过早抛弃股票，并增加对实体资产的关注与准备。历史告诉我们，当时钟拨向过热之后的那一刻，转向的速度或许会比预期之中快得多。例如，巴菲特持有历史高位的类现金部位，这也是尊重经济周期的一种表现。因为他资金体量庞大，因此必须提早为下个阶段做好准备。这也正是他能安然度过许多个经济风暴的重要因素之一。把生存放在获利之前去思考，能活下来才是一切的根本。认识美林时钟，不是为了精准预测明天是涨是跌，而是让我们明白，没有任何一种资产能永远强势或悲观。理解经济周期，能帮你在市场疯狂时保持清醒。别在过热期才想要满仓追高股市，
提前开始做好未来可能发生的准备，也能在市场绝望时提早看到希望，在衰退末端布局复苏，并且能提高自己对宏观市场资金流向的敏感度。全球资金有如潮水一般的不断流动，永远不要完全离开市场。你只需要持续观察与调整资产配置，不要重压单一资产。当然，美林中只是一个周期框架，实际影响市场的因素有很多，例如政策与国际冲突的影响、经济数据滞后性、市场提前反应等，并不是一定会照着固定规律发展。但至少我们可以推测出目前所处的经济环境，以及未来可能的挑战有哪些。思考如何提前布局与应对，有助于自己拟定决策目标与大方向，并搭配观察利率方向、央行态度、信贷扩张、通膨趋势等。当你透过美林中理解经济周期与资产之间的关系，你会发现，投资不再是猜涨跌，而是判断趋势。不需要费尽心思去猜高低点，只需要将风帆调整到周期的顺风方向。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内容，欢迎订阅这个频道。未来我会持续在这里更新相关影片，让我们一起在理财的道路上走得更远更稳健。我们下次再见。